江楼旧感，唐·赵谷。独上江楼思渺然，月光如水，水如天。同来望月人何处，风景依稀似去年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我独自登上江楼，不由得思绪万千，眼前月光皎皎如水流淌，江水澄盈如天。曾经与我一同来此赏景观月的人现在在哪里？这儿的风景一如去年，没有变化。